骄傲，这就是我的目的。一个月了，来了，来。其实比赛早在两，感觉要，哎呦我天哪！我们的赛制真的很刺激，真的，我只能用刺激这两个字来形容。哦，此次博真很好，很温柔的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好。有些原因，选手更大的压力，所以你们才会浪费过时间。我都在努力训练，我敢这样说。